它的整体的中心附件结构是相当扎实，中心也是清晰可见的，这清晰代表说它的强度是有一定的规模。强烈台风巴威来势汹汹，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天气特辑分析，过去12小时因内部结构调整，环流形态稍有变化，但整体来说仍然相当完好，而且调整已经结束，受惠发展环境优异，将开始增强，未来36小时迎来第2波巅峰。偏西移动的时候，它的强度可能会有略微的增强倾向。到礼拜5、礼拜6，当它来到台湾附近海面的时候，整体的强度还有结构上来讲会略微的受到影响，所以强度上来说可能会减弱到中度台风上限到强烈台风的下限。粉专观气象看天气分析，欧洲中期天气预报中心，巴威台风路径稍往西调整，周5巴威到达东部海域，北方高压势力深厚强大，随着巴威偏西移动，周6凌晨前后从宜兰到花莲一带登陆。因为它的环流相对是比较大，所以其实可以看到。全台湾各地都会有下雨的倾向，那特别是可能比较靠近台风暴风圈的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，它的雨势会比较大一些。在西半部宜兰还有山区的部分，就要注意有豪雨的这个情况发生。而气象署公布各主要城市离岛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，包括基隆、台北、新北、桃园、新竹县市、宜兰、花莲、绿岛都超过40%，其中宜兰县最高达49%，其次是花莲县和基隆市来到48%。而停班课标准是台风暴风半径在4小时内可能经过地区，平均风力可达7级以上，或阵风可达10级以上时，或未来24小时累计雨量预测达山区200毫米及平地350毫米。而且已经有致灾或有致灾之余，才可以停止上班课。不过，是否停班课仍由各县市政府决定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